这样子，不容易挂。还要他吃呗，看他肚子大呗。自己泡泡锅的水要你，你看他笑都这么欢喜。还能等。这几个都吃饱了，你看红肚子。还吐十斤等你。今天第八天了，也五六天就能睁眼了。你坐那去，等会儿吃去，你一会儿去，你一会儿再吃。这小胖吃饱了。任何位的任何部位他自己光装满好进去啊。李总任工把那挤出来到嘴里呢，哎，抢一点抢一点什么鼻子那里冒泡泡了。这个擦擦不能喝快了，一喝快就呛。你要不一喝，不一喝好嘴。你看这几个，这小黑胖子，比黑老爷细菌。哎你不往上抢了吧？俺吐时候我喝的真够几块。这个被我卷着呢。用它喝了吧，这个还喝了，喝呗。这个还喝一半，也喝饱了。就是在后边两个喝了。因为它上面它牙巴壳上有个缝，疼点呢，洗不了。
妈妈说的喝，这样怂我，哎，不一过，跟我装逼。嗯，你看那个表活的不一样呢，你看人家活的往上追河，它光会长，不会过。要不说好运来一下。抽人家。我咋我咋要那么看着呢？猛喝了，猛喝了。偷断喝的，轻微稍微，还想还长得就像喝了呢。这真是一把屎一把尿，还也养那了，还能养。吃了还能喝。对。呀，臭小。嗯，你插多少？嗯。嗯，再暖和暖和吧。你妈妈说的喝的，自己嘛。他那个腿上有个缝，他那个空气压不住，嗯，他就他过了，他从那个鼻子孔把气压碎了，他那个就过不出来。你看人家过了，他漏缝，他漏气儿，他也过不出来。过的，难道别动？联系的没联系。他还会让脚会过，但他上到课是有个缝，和鼻腔那连一块了。就过不出来，没有那个大气那个压强，漏气儿。我还头回听说这狗有这个毛病，原来都是人都在外头嘴唇啊，吐嘴儿。不会嘛，不会自己吃。嗯，大了。你还找厉害。大了，给他吃狗粮，只能吃泡软的，这辈子都吃泡软的狗粮，不能给他吃硬狗粮。不能给他吃。细的小姑娘，你只能出大姑娘大片的，他们抢不到了。那还想喝点？光吃长的茄子。嗯。长的茄。
喝过了，胖了。行，现在鸡也得吃。不要吃了。不吃了。那肚子还吃了着呢。嗯。那歇吧。歇吧，好，这个视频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观看。